这彩票一夜暴富，很多人都患上过。多数人都清楚啊，梦想和痴心妄想的区别，于是果断放弃了这个白日梦。但却有人一心想要将这一个梦想实现，为了能够专心破译彩票密码，不惜放弃舒适的家，一个人跑到桥洞下面隐居，还放下了豪言：“早晚有一天，我能赚800亿。”这位胸怀大志、和彩票死磕的人就是王长洲。他甘愿为了彩票放下了一切，如今实现他的梦想了吗？14年来，他算中了多少大奖呢？如果你也对重庆彩票哥的近况感兴趣，就在这里支持一下，节目马上为您揭晓。2018年，重庆长江大桥桥洞下面总是人来人往，有传言说这里边住着一个会算彩票中奖号码的高人，不少彩民都闻讯前来。有记者听说了这一消息，立马前去采访。这个穿着黑色短袖的男人就是王长洲，这一年他49岁。他居住的桥洞还算宽敞，用3张凳子搭成了小床，还有一张简易的桌子，上面堆满了他算彩票用的纸。记者好奇的想要拍一下上面的内容，却被他警惕的遮住了。他说这也可是机密，自己已经掌握了算彩票的心法，并且自信满满的说：“你们别看我这样啊，早晚有一天我能赚800个亿。”原来他想将自己多年的研究写成一套书，一共4本，从心法、函数、密码还有开奖号这4个方面来阐述。他说自己能赚800亿也不是异想天开，而是经过计算的。王承洲想要将书定价为一套800块钱，初步估计会有1亿的彩民会去购买，只要书一上市，800亿不就是手到擒来的事情吗？接着一个问题却给了他致命的一击：“你自己都没中奖，别人凭什么相信你的书呢？”听着记者扎心的提问，他沉默了很久，最后说了一句：“我现在重心放在写书这一边，其他的呀不考虑。”说到回家的问题，他表现得异常暴躁，因为他曾经有一个美满的家庭，却因为痴迷中彩票被他一手给毁掉了。王承洲为什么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，抛妻弃子的非要跑到桥洞下面算彩票密码呢？1990年，21岁的王承洲搭上了前往上海的火车，投奔堂哥，跟着他一起在工地里面干活。日子虽然有一些苦，但他过得很有奔头。2年之后，他凭借努力成为了监工，还有了自己的工程队，在上海攒下了一点积蓄。后来发现上海赚得多，花的也多，想要攒钱买房子就是天方夜谭，于是决定回到重庆发展。因为有手艺，没多久就站稳了脚跟，还娶妻生女，事业小成，小日子过得让人羡慕。平日里干完活会跟工友们一起小聚，喝酒、打牌、看电视，知道彩票这个东西却从来没买过。直到有一天，他跟几个工友喝多了，睡梦当中脑子里突然冒出了一串数字，醒来立马记了下来，毫不犹豫地买了一张彩票，特地守在电视机前面等开奖，一个又一个的数字对上了，他紧张到了极点，本以为能够中大奖，却因为有一个号没对上，与巨额奖金失之交臂了。这种大奖近在咫尺的感觉让他终身难忘，每次跟朋友提起，他都遗憾自己没能把握住机会，成了心魔，于是开始尝试算出彩票的中奖号码，还恶补了函数和概率学。工作的时候满脑子都是彩票号码，天天守着电视机等开奖。妻子忍无可忍，带着女儿离开了他。妻子的离开也没有让他醒悟，反而更加沉迷了。2008年，一位工友看不下去了，拉着他入伙干工程，没有想到工作不到8个月，他在工地受伤了。养伤期间又来开始算起了彩票的中奖号码。辞职回到重庆之后，他找了一份烧烤店工作，为了省钱就搬到附近的桥洞下面住了，只要不上班就开始算。2022年，记者再一次来到桥洞对他进行采访，他依旧在奋笔疾书，做着彩票梦，还想靠着出书大赚800个亿，实现财富自由。不知道他的彩票梦何时会醒呢？欢迎在评论区别留言讨论。我是彤彤，我们下一期不见不散。